各位男士，这个视频好好看看啊，有助于提升家里边的家庭地位。这是我哥们儿发生一件事情啊，我这个哥们儿呢，以前在家里边呢，反正遭嫌弃，刷碗刷不干净，洗衣服洗不干净，蹲地蹲不干净，然后身上还有味儿。男生嘛，老是踢球出去玩。结果这一次啊，他说我瞬间翻身了两件事情。第一件事呢，是在今年冬天的时候，然后他们一块儿回家过节，结果发现呢，亲戚的一个孩子，这个孩子呢咳嗽。但是那个咳的声音呢，就是小狗那种犬吠一样，说他说跟小狗叫似的。他就想起以前我发那个视频，说孩子当咳嗽的时候出那种犬吠一样或者拉锯一样的声音，犬吠一样，拉锯一样。要小心是急性喉炎，有可能会喉水肿，直接会导致孩子死亡的。他当时就说哎呀，这个你得去医院看一看。我有一个哥们儿是个医生，然后他总是说，然后把我的视频拿给他看，他一看，哟，真的很像这个声音。到医院一发现，果然是一个急性喉炎，用了药，转给他。他说那一次就很自豪，他说很自豪，我就感觉到长脸了。他爱人回家还夸他，行，不错，多学一学挺好。这一次端午啊，就在端午节的时候。一块儿又是聚会，朋友们一块儿聚会，出去吃烤串去，撸串烤串，同样是一个小孩边跑边闹的时候，突然间，他说同事那个孩子一下这嗓子就卡那儿了，那孩子在地下打滚，哭都哭不出声音来，但是都不知道怎么回事，他忽然想到说，哎呀，为了是不是讲过这个，就把这个风给堵死那个，他就想到，当时他说快让我来，我要试试海姆立克，他还说海姆立克，冲击了几下。孩子啪就喷出来一大块肉，我当时他说他都吓哭了，他孩子妈妈他爸都吓坏了，真的好像都是朋友嘛，顺着给他跪着。哎呀，他说我的地位瞬间高了，但是心里特别的开心啊。他一直说哎，我就看微的视频，看他视频里面讲了很多东西，然后给我打电话告诉我，是吧？改天要请我吃顿饭，跟我再学一学。各位朋友，学一学科普知识，有的时候一个小知识，像这个视频2分钟，我会把海姆立克的急救方法给放上，3分钟那个视频，能救命，真的是能救命。点赞，给我这个哥们儿点赞，给各位喜欢学习健康知识的朋友们点赞，把这个视频转发更多人，让他们也知道这些急救的方法、急救技能，挽救更多的人。儿童异物卡喉完全梗阻窒息的急救方法，学会关键时刻能救命。孩子呢，在吃东西的时候边跑边闹，边哭边笑，很容易食物从食管误吸到气道里，形成完全梗阻窒息。这个时候赶紧去施救，很简单，记住啊，剪刀、石头、布。剪刀呢，找肚脐上2毫指的位置，石头放在这里，布包住石头，我们站在孩子的后面去顶住孩子，然后呢，快速大力去冲击孩子的腹部。记住啊，不要用正常的孩子去练习。冲击腹部，通过挤压腹部改变腹腔压力，使膈肌上抬，改变胸腔的压力，使肺内残留空气或使异物排出。这个呢，就是儿童异物卡喉梗阻窒息的急救方法。记住，关键时刻能救命。剪刀、石头、布，转发提醒身边的人，避免悲剧的出现。我是微子，关注我，了解更多急救知识。